真香。晚上好，我是夜猫，一个把生活过得有滋有味的新中年男人。如果你喜欢我的分享，记得支持我一下。我刚从菜市场回来，花了11块钱买了这么大一块鸡胸肉，准备开始炸鸡柳，分享给你们。哎呀，我最亲爱的粉丝和新朋友，你们好，我是夜猫，先喝一口，有点渴。闻不到香味，但是看上去这个色泽金黄，卖相还是不错的。先来蘸一个番茄酱。还挺好吃的，再来蘸一下这个蜂蜜芥末酱。哎，我特别喜欢这个酱料。如果你也喜欢今天这个无骨炸鸡柳的话，请给我点赞。蜂蜜芥末酱，这个方法可以炸鸡排啊。如果家里边有孩子的，喜欢吃鸡排的，可以这么来试一下。黄色麦包糠和白色麦包糠都没问题，都可以用。稍等一下，我为今天这个炸鸡柳赋予灵魂，再一次升华一下。缺个啥呢？就缺个签子，这么一下就有这个路边上的感觉了吧？我还用签子吃的话，比用手拿着感觉香，可能就是那种街边的感觉，边走边吃的感觉，就是特别香。今天这饮料呢是福佳白啤，非常平民，非常性价比高的一款，我个人觉得不错，适合新手。炸鸡跟饮料很配哈，也可以配可乐和雪碧。做个调查，这两种酱料你更喜欢哪一种？还是说你喜欢那种自然香辣味的？真香。再吃两个我就不拍了，然后慢慢品尝。这个很简单，希望你们可以学会，还是不错的。满足，特别爽。好了，此时此刻最不能缺的就是这半杯常温精酿，我干了，你也干了吧，为了美好生活。